来看，那个 rap 也好，摇滚也好，其实京剧老早就已经是音乐剧啊。那我那个时候做这个戏，我就看到莎士比亚他的伟大，因为他在最后他要结束他的舞台生命的时候，他写了这样一个作品，站在艺术家的角度，站在人类的良知上面来告诉真正他自己的国人英国人，我们要这样的去殖民人家，拿空人家，挖空人家以后去糟蹋人家嘛。这个是你想想看，莎士比亚是多伟大。我只增加了2个小小的部分，一个是我们戏剧演员非常有能量，唱念做打摔打叠扑的所以那个卡列班的那个梦，在原来的剧本里面是没有的，我显露出来。那我们正好有这个能力我们就把它演出来了，所以显得这个文学的剧本更热闹更有分量。最后就是我把卡列班跟艾丽尔这2个，一个讲大气自然的风雨雷电，一个讲山川水河流土地，我把这2个抽象的东西让他们做了结合，这个原来剧本里面没有。我觉得因为我读完了剧本，我特别有这样子的感动，所以我把它结合了然后我也看到观众特别的满意，这样子的感觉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再次感谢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非常感谢各位观众的前来。然后我想我们这一辈的非常感谢吴老师，还有我们老师辈的许多老师们为我们创造了暴风雨。那未来呢，其实我们也有很多地方想继续努力，所以可能还不能放你自由，我是。那非常高兴，暴风雨终于复刻重新演出。然后呢，在国家剧院演完之后，我们还会到台中、到高雄，然后明年的40周年还会有很多很好的大戏。那希望大家可以帮我们分享出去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